机缘甲教授熟悉，我才发觉讲，是啊，咱吼会当每一个人选择一个工课去尽力去做。啊，我感觉讲，伫迄阵仔的氛围吼，我拄仔有机会去台湾的关山吼，我感觉讲哇，台湾原来是遮尔水吼。我较早咧做头路的中间，我拢总无法度去接受即个土地。啊，所以伫迄个时阵，我感觉讲我应该爱来做一寡代志。啊，所以甲教授的熟悉，我才知影讲伊的头壳内底伊藏啥物物件。我感觉讲，对，即种人是足固执的，吼、所以你甲看，伊就离开学校啦，啥物迄做的行为，拢毋是普通人做得出来。但是，毋是讲安尼就会当完成伊想要做的代志。所以共款，咱人出世来到即个世界，咱爱向大家学习，而且即嘛是讲世界是平的，咱爱向所有的人学习。啊，其实即种物件它是朴素的，对人、土地、任何事物的物件，即种的爱，我感觉这是一种朴素的价值，毋是讲咱遮就讲较笨较安怎。不过，足济的方法就是爱向人学习。伫咱过去的国家嘛是伫足辛苦，咱知影像欧洲较早嘛是拢用战争，用一寡流血啦，用一寡性命吼，才有建立迄个民主的价值。所以我是感觉咱台湾吼，原来当行出一条较理性的路。啊，咱只有看着讲，以咱台湾的真个经济条件也好，啥物也好，但是咱看着政府，看着所有的百姓，伊甲看对即个土地的即个价值的即个认同，我感觉还佫无够。所以这就是爱佫继续把咱的理念讲互听。我一开始原来投入即个生态环境，我发觉一点足无，我感觉足不以为然。我讲，咱的理念、咱的想法拢对，啊，但是它会做甲足不足。这就是代表咱的迄个本身的迄个一种的包容度也无。所以咱袂使讲咱主张的是对的，啊，讲别人拢听无，啊，咱就安尼足急躁，啊，煞咧有当时啊，就讲话讲毋对，啊是行为就足激烈。我感觉这有当时伫这个空间应该是会当找出新的一条路来诉求、来表达，互佫较侪人的认同。我感觉安尼对社会应该较是一种正面、较长期、较久长的一条路。所以有当时我甲教授嘛，敢若是朋友，伫个身上我嘛学习真多。啊，毋管讲是伊任何的一个阶段，对我来讲拢是一种学习。我感觉人生就是因为你熟悉的朋友，会当互你有一寡提升，有一寡迄个。但是我拄则看到我一个朋友，我听一条，我迄个朋友是我熟悉20几单仔伫高雄，啊，阮嘛是共同有一寡投资吼，有一寡迄个，啊，我看着伊，我真欢喜。我讲，伊甲我讲，啊是恁太太带伊来，所以我甲伊讲，哦，恁太太比你较有底呢。所以哦，这个朋友杨老板，老朋友啊，我想袂到伫这个场所看到伊吼，相当的欢喜。我感觉每一个人只要你若认同即个土地，我相信你绝对会肯定即个土地，因为即个土地确实伫世界的地理来讲是真特别。所以你就是无了解、无认识，你才会去即个土地袂当产生感情。所以有当时你甲看，我若看到迄山了鼠咧错树，我拢会头会酸。一根树仔咧几千担吼，你遮尔无知的人安尼去咧做遐个代志，煞咧。你若搁较了解，你会知影讲，迄毋是一个人的代志，迄一帮人去甲交结做遐个代志出来。伫台湾今仔的即个经济发展的程度，世界排20几名。啊，即种代志安尼政府拢放定定，所以各位伫遮我嘛要甲恁提醒，咱每一个人拢有即个责任。我相信每一个人，你若会当尽力去做，咱的台湾会更较进步。你毋好想讲，干那保护即个土地，咱啥物人拢是有着家己即个土地。以后才会后代了哪生存。你一个土地若无一个伦理，无一个文化，对即个物件若无一个感情，你哪会当去甲疼惜？无可能讲你干那疼你的囡仔，你就袂去疼别人。所以共款，你这个认同感这个真重要。所以我是教授拄则讲，会当讲啥物物件，互大家迄个我感觉讲，这是足简单的一件代志，这是一个世界上妥协的一个价值。你若对即个土地会当认同，你只要
安怎甲对待，我相信咱的未来，咱就有希望。所以我想，今仔我就对我家己公司员工即个故事，即个妈妈的即个故事，我伫个心上看到即种的。我当时伫即个个别室的中间，伊就组一个厅小小啊，内底坐差不多50人安尼而已。啊，我较早参加迄种的厅，我咱坐几啊百个，但是我讲，若是有一个人徛伫厝顶咧看，我讲即间细间的内底是拢白灯，因为伫遐的人拢无共款，就亲像今仔咱伫遮共款。虽然咱的人毋是讲真多，但是内底嘛坐甲甜甜，所以毋管咱的温度。咱的理念，咱的啥，我相信即种的力量，拢是会当带互即个土地，会当搁对未来会当继续，因为咱搁有遮长的路爱行。像我即个春来生吼，我来甲介绍一下。遮拄好伊有我的好朋友，啊，我毋知影讲伊的夫人吼，长期对即个生态啊，遮尔啊投入，吼，啊，所以真正看着嘛足欢喜，啊，我来甲大家介绍。伊伫个美术馆伫苗栗吼，等下伊会起来介绍一下，有时间来甲看伊的图吼，伊的图足有意义。而且你若还袂看到因太太，看到伊图，你就知影因太太。拢画足侪图，拢画因的夫人。所以我第一抓去个美术馆吼，我看到因太太伫外口，我就知影讲遐是因春来生的夫人。啊，所以伫即个土地总是有足侪感动的故事吼。啊，我是感觉讲，真正足欢喜吼，到时候。即个所在有人提供出来，啊，即就是佫会当做较侪代志，啊，毋管安怎吼，咱每一个人只要若尽家己的一份的力量吼，我相信咱的未来吼，拢是希望吼。我想我就简单讲到遮，啊，无咱讲的人坐个拢讲袂煞安尼毋好，感谢。谢谢苏董哈，感恩大家安尼的鼓励。啊，我是志刚，我是差不多3年前，西宁书院开始有迄个营队的时阵，我头一届接触到迄个生态团体。啊，我嘛，所以今天站在这边嘛是我生涯的计划当中我一直足感动的，一直西宁书院